你敢用生命去拦火车吗？2014年7月15日，一个叫芦苇的男子正在山坡上放羊，当时雨下的特别大，芦苇暂时被困在了山上。没过一会儿，就发生了泥石流。突然，芦苇冒着生命危险，直接冲进铁路中间，拦下一列火车。芦苇的这个行动相当危险，但也正是他的勇气立了大功。咱这期呢，就给大家讲讲芦苇拦火车事件。没听过这件事的朋友，一定要看完这期视频。2014年7月15日，河北省涞源县王安镇山炮村一个叫芦苇的村民，这天下午呢，赶着一群羊，像往常一样去山坡上放羊。当时正是7月中旬，天气说变就变，雨天也比较多。本来出门的时候艳阳高照的，没想到下午5点左右，突然乌云密布，瞬间下起了倾盆大雨，电闪雷鸣，而且在大雨当中还夹杂着冰雹。当然，遇到这种突发情况，芦苇呢，他经常放羊，也就习惯了，他就赶紧将羊群给组织了起来，然后找到了一个躲避的地方避雨，准备雨小一点再回家。但没想到呀，这场暴雨下得太大了，而且一直没有停下来的意思。很快，这个雨水从山坡上的各个小道里夹杂着泥土，开始疯狂的往下流。这个时候呢，芦苇心里咯噔一下，因为早在2012年就下过一场特大暴雨，当时导致很多人受灾和死亡。看着当时的雨势，芦苇害怕不好的情况会再次发生。他这一群羊，那可是一家人的支撑呀，如果羊群出现意外，这可咋办呢？这担心什么就来什么，因为暴雨下得太猛了。没过一会儿呢，芦苇发现山坡上有些松软的泥土，在雨水的冲刷下，开始大批量的往下流，逐渐形成了泥石流。而且没过一会儿，附近更高的山上也发生了泥石流。这些泥石流呢，顺着山坡一直倾斜而下。好巧不巧的是，在山坡下边有一条铁轨，平时呢，经常有火车从这里经过。这泥石流流在铁轨下面之后，直接淹没了20多米长。在铁轨上的堆积物高达1米多高。看到这种情形，芦苇的心开始害怕了。他这个时候已经顾不上自己的羊群了，他害怕的是，如果这时候过来一辆火车撞上了泥石流，一旦发生侧翻，后果不敢想象，很有可能是车毁人亡。于是芦苇就决定冒着危险冲下山坡，去铁路前面做个记号，或者说在那里等着，到时候及时拦下火车。本来他还想把羊群一起赶下去，但是突然他听到远处传来一声火车的长鸣声。听到这声音啊，芦苇不敢耽搁了，他直接把羊群扔在了山坡上，然后他一个人顶着暴雨和冰雹，冒着被泥石流冲走的风险，他顺着那个山坡呀，快速的向下冲。这当中呢，他摔倒过几次，摔倒之后就顺着惯性滚下了山坡。滚下山坡之后，芦苇也不敢犹豫，他赶紧冲向了列车轨道，准备用自己的身体拦下火车，让这个司机紧急制动。因为这个芦苇呢，在多年前曾经也在铁路系统工作过，当时上级也教过他紧急制动手势。他虽然学过这个手势，但是自己从来没试过。这个时候呢，站在轨道中央，顶着暴雨，一边挥舞着手势，一边大声喊着停下来，停下来。但因为当时暴雨，再加上距离太远，而且这个雨一直在下，影响视线，所以说这个喊声可能就传个10来米，视线呢也很模糊。眼看着火车越来越近，这个刺耳的轰鸣声也越来越近，芦苇这个时候也害怕呀。但是他知道，如果不拦下来，火车上的人可能都要遇难。好在是因为当时天气也比较特殊，所以说司机也没有开太快。等到距离变近之后，司机终于看清了芦苇，结合他的肢体动作，司机立马进行了制动。伴随着一声刺耳的声响，在滑行一段距离之后，火车顺利停了下来。这个时候，距离泥石流现场大概也就10几米，距离芦苇也特别近。看到火车停下来之后，芦苇悬着的心瞬间松了下来。这种惊心动魄的危急时刻太消耗人了，芦苇直接下意识的瘫倒在了地上，他的全身都在发抖。从上往下看，他的头上、胳膊上、腿上有多处淤青，有很多疙瘩，还有很多皮肤因为刚才滚下来的时候被划伤了。到这个时候，他才感觉到全身都是痛的。后来火车司机立马下车，把芦苇给扶了起来。芦苇呢也解释了一下自己拦车的原因。随后驾驶员对芦苇表示了感谢。如果不是芦苇拦车，如果真撞上了泥石流，后果不堪设想。因为当时火车后边还装有油漆罐，如果发生爆炸，那更严重了。后来雨稍微小了一点之后，附近的热心村民还有一些其他工人，大家都赶了过来，开始把铁轨上的脏东西给处理开。
这时候山坡上芦苇的几十只羊还在那里。芦苇本来想上去看看他的羊，但是一看到大家都在抢险，他也犹豫了，最后还是决定一起帮忙搬走铁轨上的石头。最后在大家的帮助下，终于把铁轨清理干净了。忙完这些之后呀，芦苇就赶紧回到了山坡上。这个时候他发现很多羊找不到了，数了数之后发现丢了30多只。这个时候芦苇的心里非常不是滋味，30多只羊呀，对于农村人来说是什么损失程度，我想我不用多说。这一时之间，芦苇的心中可以说是各种心情混合着，但是他也不后悔去拦火车。后来他就赶紧赶着剩下的羊回到了家里。虽然身上有多处淤青，还有被树木划的伤口，但是他也没有去医院，他觉得稍微擦点药就好了。而且他拦火车的事儿，他也没有跟妻子说。羊丢的事儿呢，他没有说，是因为怕妻子担心。芦苇的生活过得也不容易，他本来是在铁路工作的，后来妻子被确诊为糖尿病，需要照顾，他就回到了老家，然后就开始养羊。养羊是他全家唯一的收入来源，也是他妻子治病的来源。当天到家之后，他妻子还问他是怎么了，他只是说不小心滑倒了，并没有说拦火车这件事，也没有说丢羊这件事。但是少这么多羊，他妻子迟早会发现。芦苇心里也担心，于是第二天他就找到了一些朋友，让大家帮他一起去找羊。虽然最后找到了几只，但还是有21只没有找到。接下来的几天时间，芦苇经常一个人发愁，也不知道该怎么办。不过正当他发愁的时候，突然接到了一个陌生电话。通过电话得知对方是铁路部门的，问他最近有没有空。这一开始呢，芦苇还以为是诈骗呢，所以说就把电话给挂了，说自己没空。但是又过了2天，铁路部门经过多方打听，他们直接找到了芦苇的家里，要当面感谢他。这个时候芦苇的妻子也是一头雾水，不知道发生了什么。这后来呢，在芦苇和工作人员在他们的介绍之下，这件事的来龙去脉才被讲了出来。他妻子听说这件事之后，感到无比的自豪，还说让他以后不要瞒他，他们2个可以一起面对，羊丢了可以再找。最后为了表彰芦苇的事迹，北京铁路局呢专门送他了一面锦旗，而且还奖了他1万块。但是跟他丢的20多只羊相比，这1万块其实不算多。后来网上的争议越来越大，有人说芦苇不值得这么做，但是芦苇说他拦火车就不是冲着奖金来的，既然做了就不会后悔。后来芦苇这件事在全社会引发了巨大反响，越来越多的人为他点赞。又过了一段时间，2014年7月28日，河北省授予芦苇见义勇为称号，享受省级劳模待遇。芦苇再次被奖励了25万元，有保定市奖励10万，还有河北精神文明协会奖励10万，还有涞源县奖励5万，后续还有一些其他协会奖励了他4万元，前前后后一共30万奖金。突然收到这么多奖金，芦苇也感觉不知所措，他本来还想退的，但是大家都劝他让他拿着，说这是他应得的。拿到这些奖金之后，除了接济家中之外，芦苇并没有乱花，他用这些钱办了一个养殖场，名字就叫芦苇养殖场。虽然后续呢芦苇也出名了，但是他并没有骄傲，他依然坚守初心，经常为村子做善事。每当有人问他的时候，他总是不好意思的笑笑。好人有好报。视频的最后，希望大家统一在评论区打出这7个字，祝芦苇越来越好。好了，感谢大家收看瑞谈故事会，持续为您更新，喜欢的朋友还要麻烦你帮忙点赞、收藏、关注，支持一下。我们下期再见。